这天啊过得真是刮大风啊，每天都觉得风特别的大。虽然温度是一路上升上来啊，但是借着这样的风的话呢，总害怕这个气温就哗啦一下掉下去啊。当然，在这一段时间，大家出门其实穿的最好的衣服，实际上是防风防晒的这种防晒服之类的。我也是穿了好几天，而更多女士们更要连头也要防晒，是吧？防晒帽、防晒霜也要加上好在这个假期也就是很平安的度过。那受低涡波动影响，预计今天本市将出现5级阵风、6到7级的沿海的东南大风对于风来讲，这2天已经看到一些视频了好多小区的一些枯树甚至于像金海路那边的一棵正常的行道树都被吹倒，而且都砸中了汽车想想自己的爱车也出去跑了几趟没有被树砸到总觉得万分的幸运当然这个对于这种低概率的事情我们也没必要太在意，但是对于狂风大作的时候，我们实在是要当心要注意不要让这个狂风影响到我们的生活阳台上有什么容易被吹倒吹掉的东西一定要把它撤下来。我还看到好多房子上楼顶上面种的大树的这些树危险不危险在这时候真的揪一把心这一段时间来讲的话呢会是持续的阵雨或雷雨这个雨量是中量，累积雨量到中量，所以雨量其实是不大的但是5月7号开始雨水告一段落，晴好回归温度会总体平稳温度在周4的时候居然会到29度那其他天数基本上都还是比较适宜的温度。而与此同时，华东地区以及华中地区的大暴雨正在形成所以这一段时间出门在外要当心出差旅游一定要注意当地的这个天气，尤其往武汉方向郑州方向长沙方向去玩的话一定要当心那假期这样的话呢，确实也会影响一些在路途当中的朋友也希望大家能够在这样的天气下呢，安全平安的到达。